上的时候呢，你就觉得我是大猪妖变的，所以你才会搓我的脸。傻丽傻气，果然是傻丽。而且这名字不是我憋屈，是我。就好比说，我今天叫云天河，我明天也可以就叫云阿三，那我不还是我？这把剑也是一样的。本姑娘韩莲莎，看你年纪跟我挺相仿的，叫莲莎好了。那我叫你天河。莲莎。云天河。不要云。那天河。我爹以前也叫我天河，但是他走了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听别人叫我天河。不会飞就别飞了，飞晕了吧？我的生命注定没有你那样的自由跟快乐。你身上的味道跟我娘一模一样啊。人伦纲常没学会，学会撒谎了。你不是说你没见过女人吗？是啊，我刚生下来我娘就死了，我爹在我小的时候给过我一件我娘的衣服，但是他离世的时候把衣服也带走了。你身上的味道真的跟我娘一模一样。去哪里啊？你还要救他们？天河，天河，原来是主人驾临。杀主人？果真言上无不合，风之束缚无所不透。